老公，路上慢点开啊！北京人在北京买台 GL8跑滴滴商务专车，节前工作日一天能收获多少米？星期一买卖西清晨7点半跟着可可跑滴滴，出门第一单送邻居到金融街上班，咱先热热身。老顾客了，每次都是连发几条信息灵魂拷问。上次是不让放香片，这次是不能有烟味儿。你好，滴滴专车为您服务。我知道，你稍等一下，我正在下楼，马上。您别着急，好，一会儿见啊。每次都是这样，对师傅要求挺多，但是等10多分钟都不下来。这次最夸张，都20分钟了，真对不住了。兄弟们出来接单都遇到过什么样的奇葩乘客？我这好脾气，您不能可我1日2薅，薅得我跟葛优似的，出师不利啊，真委屈。第2中到德外大街，抓紧接驾。西2环入口，京 A G6的大红旗在我侧后方一直打闪，这个咱必须得给让一下啊！新春佳节快乐啊！10公里入袋40块，在马甸给我绑了个送机商务订单，倍儿丝滑。全程3环加机场高速，29公里收入169块。来停车楼排个盲盒，上午9点20，当前68台空前专车，4档全开，看看咱要学几个疗程。等了3个小时，订单终于来了，乘客携带宠物能接受，关键还是没成一单。我不接17公里以下的小单，到长营这活刚好17.1公里，改了帽了。安全给小姐姐送达目的地，颜值特别高，还非常有礼貌，心态放平和，值了。到账40来块钱，停车费交了36，算上油钱，这活真的赔钱。下午1点到家了，4单活流水350，2个乘一单乘客都给发了红包，真心换真心。在飞利浦止鼾睡眠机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现在夜里睡5个小时，醒来口不干，头脑清醒，一宿没有起夜，一觉能睡到天亮。跑网约车，下午没什么订单，我都习惯回家补个回笼觉。睡觉时大口吸氧，缓慢增压，让我无感入睡，不打鼾声，睡得倍儿甜。小巧方便，我去长城包车还可以随身携带，用车载外放电源，中午在别克杯里也能舒舒服服睡一觉，车里家里两用。接到外地订单或者出门旅游，都带着我的伴侣。机器既小又轻，2分钟就能收到布包里。呼吸机我每天不间断的用，带了有一段时间了，一如既往的安静，皮实耐用，这钱花的值。晚上5点半开始接单了，看看下半场订单质量如何。第一单在金融街接乘客到南2环永定门的，每天长春街都堵得特别死，接驾预计需要14分钟。一位小姐姐下班打不到车，喊个商务加个3，8公里收入55块。第2单在木樨园搬个家，2公里打了37块，装卸时间比较长。给大家推荐一下我的秘密根据地陶然亭摩根大厦，1层都是快餐，今儿我来份醉面套餐，消费16块，既干净又实惠。理发10块钱，托尼老师技术不赖。地下3层洗车充电免费停车，每次过来花10块钱，能给大兰冲个凉。饭后只停大车，逛荡了半个小时，在朱市口给绑单到讲台路的大家伙。我很确定玩球的场子都开着呢，晚间卡拉 OK 都开放，我们商务师傅就有烟抽。将近10点，市中心南锣鼓巷爆单了，我在东2环，距离乘客3.7公里，整川渝中轴线，北京欢迎您，祝您玩得开心。续上1中到东3环的，每天都要在小胡同里考验车技，一路畅通6公里，收入40块。周一夜高峰持续爆单，活久见，停路边在大厅里找单百力干，选了一21公里到来广营的发车。又碰到老油条了，乘客上车后说改个目的地去工体，大改小，又气又无奈，只能赚个窝囊费。我是专车师傅，不生气。12点前的最后一单，给了条深海巨物，从定福庄到魏公村的。停车！哎，停车！停车！那个7-11买4瓶啤酒。其实大哥们坐在我车里已经醉酒了，但仍多次拍打我座椅，要求停车买酒。我这生干杯！我的真的。看在189块钱的份上，我足足忍了50分钟。终点站西3环到了，打扫下战场，收工回家。出车230公里，综合油耗4.0，平台干了14单活，流水1013。最后一单乘客把我这儿当做迪厅了，虽然都下车20分钟了，但我脑瓜子里还嗡嗡的。跑专车9年了，从来没碰过乘客在车里饮酒，简直了。周2我限号，周3早高峰咱继续并肩作战，岛上见，拜拜了您嘞！